这可是爷爷的爷爷传下来的土方法，我们全家人从小喝到大。每到秋冬，天气干燥，喉咙难免有一些不舒服，我们家就常喝这个。你还别说，还真管用。白萝卜和雪梨相结合，没想到它们的作用还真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，一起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个大一点的雪梨，用水打湿之后，加入1小勺的食盐。食盐颗粒比较粗大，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可以清除掉雪梨表层的农药残留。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给它冲洗干净。老话常说，大雪过后易上火，嗓子难免有一些不舒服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雪梨。雪梨水分大，营养非常丰富，特别适合秋冬季食用。清洗干净的雪梨